二嫂，你看我二哥向我要钱了。战月向二嫂告状。宁云初笑道：别理你二哥，他真敢收你的钱，告诉二嫂，二嫂帮你连本带利要回来。战月笑哈哈，战一晨则是说道：老婆你偏心，还是我嫂子疼我。战月得意的道。战印斜睨着他问道：想出差吗？战月的得意瞬间荡然无存，他猛摇头，嘴上说道：嫂子最疼的是我哥，嘿嘿，我排在最后面的。海彤说：丈夫，你吓老八做什么？人家现在正处于紧张的追妻时刻，你让他出差回来追不到老婆，唯你是问，奶奶扒掉你的皮。老太太闭目养神，扯到他身上了。他睁开眼笑着，偶尔出差，让小雅想一想也是好的，说不定老八几天不去找他，他开始想老八呢。奶奶出差也不是现在啊，放心吧，我们都帮你看着呢。你还是先解决你分公司的是吧？战月无话可说，他刚才嘴嗨做什么呀？奶奶虽然着急他们的婚事，可当他们有了喜欢的人后，奶奶又喜欢看戏的了，想看他们追妻火葬场。总是说四哥当初追妻火葬场一点都不虐，说四哥就是直播吃了一点辣椒，大家就心疼他，心疼的不了。最后还是让四哥成功抱得四嫂归，其他哥哥们的追妻都是顺顺利利的，就算有情敌，情敌也是不堪一击的。可能爱情路上最多磨难的就是大哥大嫂了吧。我送小雅回家后，林医生来找我，我们又出去聊了聊。老太太说道：怎么你的情敌还敢找你啊？他还不死心？死心了，林医生这个人其实挺不错的。战月和林医生是情敌，有时候他也会在小雅面前说林医生的坏话，却又不得不承认林医生是很优秀的了，只是和他们这种天之骄子比，林医生就逊色一点，他们也就是比林医生会投胎而已，投了个好胎，生在豪门里当少爷。如果他们投生于普通人家，还未必能有林医生这样的成就呢。战月将林医生找他聊聊的事都告诉了家里人。老太太打着呵欠，然后起身对众人说道：我困了，先睡了，你们也散了吧。没有精彩大戏看，明天带孩子们去动物园玩，分开走，那样没那么引人注目。一大家子出行的话，男俊女俏，很容易引人注目，就容易被辨认出身份。平时带着孩子们出去玩，让孩子们也有快乐的童年。不少人是见过战家的孙辈的，只是他们都不知道对方的身份，没有任何人偷拍他们，媒体那里就不会有几个孩子的正面照。当然还有保镖们暗中跟着，察觉到有人偷拍的话，保镖马上就会去干涉，绝对不会让几个孩子的照片流出去。娱记拍到的次次都是孩子们的背影，从来都拍不到正面照，也知道战家对孩子们的保护。娱记们其实也识趣，没有拍孩子的正面照。很多娱记也结了婚，为人父母的了，能理解战家对孩子的保护，就是他们做父母的也都会千方百计保护好自己的孩子呢。奶奶知道了。老太太回房休息，三太太夫妻俩没有回去，也在自家儿子这里留宿。战印夫妻俩则和父母带着3个睡着的孩子回去。苏猛依旧不肯回家。晚上的时候，苏南来过，想接儿子回去。小家伙在这里玩得不亦乐乎的，不肯回家，说回到家里只有老二陪着他，不好玩，不够热闹。只要是堂弟比他小，不如宝宝好玩。他和宝宝就差1个月，属于一般大小的同龄人。战一晨夫妻俩也带着儿子回自己家。路上，战一晨问妻子：老婆，你觉得曾小姐怎么样？挺好的。宁云初抱着儿子坐在车后座，战一晨开车，她往后靠着车椅背，闭上眼睛，对丈夫说道：我养养神，到家了，你叫醒我。好，睡吧。不管曾小姐如何，老八喜欢就行。况且曾小姐的确不差，与老八很是般配。
她长得很喜庆，很有福气，看着她就能让人心情平和下来。有着这样长相的女孩子，不会差到哪里去，你不用替老爸担心的。战逸晨说道。我倒不担心什么，只要你们能和曾小姐处得来就行。宁云初说道。我们当嫂子的都有容人之量的，不用担心这些问题，况且平时大家又不是住在一起，过年过节才回老宅住那么几天时间，大家忙着热闹，忙着聊八卦都没有时间呢，谁有那个空闲的时候斗气斗鸡眼？战逸晨笑道。你们还喜欢聊八卦呀？没听说过吗？3个女人一条街，等老八都结婚了，咱们妯娌9个能组成3条街。什么八卦不能聊？你睡会儿吧。战逸晨笑着让爱妻睡会儿，他专注地开车。回到家里时，车后座的母子俩睡得香甜。战逸晨车子开到主屋门口，距离近，方便他把妻子抱下车。停好车后，他下车，先将熟睡的儿子从云初的怀里抱走，然后放到一旁的车椅上，再将睡着的云初小心翼翼地抱下车，抱进屋里去。父母是真爱，乐乐就是意外。乐乐孤零零地躺靠着车椅上，睡得像小猪似的，压根儿不知道平时嘴上说最疼他的爸爸，把他抱到一边去，先抱妈妈进屋了。好一会儿，战逸晨才出来，探身入车内，将睡着的小猪抱下车，还轻捏了2下儿子的小脸，说道：睡得那么沉，捏都不醒。白天玩得太疯狂，午休睡的时间也不长，小家伙哪有那么好的体力啊？这一睡就睡得特别沉。别说爸爸只是轻轻捏他2下，就算捏得大力一点儿，他都会继续睡的。此刻打雷都吵不醒他。战逸晨抱着儿子上楼，回到儿童房，将孩子放在床上，脱掉了鞋子，又盖上被子，这才起身走出儿童房。几个孩子都早早就叫着要梦周公，便在他们八叔家里洗过了澡，带回家不用再洗澡，让他们可以睡到明天自然醒来。明天是周日，还能再快快乐乐地玩上一整天。林家，林母睡醒了一觉，醒来后看了一下时间，凌晨了。她起身走出了房间，看向儿子的主卧，发现主卧的门虚掩着，说明儿子还没有回来。儿子要是回来了，晚上睡觉他会关上房门的，不会虚掩着。虚掩着说明他还没有回来。林母皱了一下眉，嘴里嘀咕着：深更半夜的去哪里了？怎么还没有回来的？他扭身回到房里，拿起手机就打电话给儿子。电话打通了，但儿子没有接听电话，连打了几次都是这样。林母害怕了，以为儿子出了意外，赶紧推醒丈夫，着急的道：老林，阿健出去到现在还没有回家，这都凌晨了。我打电话给他，电话打通了，但他没有接听，几次都是这样。阿健不会出什么事了吧？林父揉着眼睛说道：阿健那么大个人了，能出什么事？他可能是和朋友们喝酒去了吧？你打电话给月华，问问月华，阿健平时都和谁来往较多？林母也顾不得半夜3更的，打电话过去会吵到何月华，当即就打电话给何月华。何月华很快就接听了林母的电话：阿姨，我在酒吧，林医生在酒吧喝酒，喝醉了，酒吧的人又打电话给我，叫我过来接他回家，我这刚到酒吧的。阿姨是担心林医生吧？林母听到有儿子的消息，悬着的心放下来，听到儿子跑到酒吧喝了个大愁，又心疼起来，说道：他说出去走一走，散散心，透透气的，怎么跑去酒吧喝酒？他是不是又去了曾家那里？去了那里，他才会心情不好，才会跑去酒吧喝酒的。月华，那麻烦你送阿健回来了，还好有你，否则我和他爸能急死。何月华说道：阿姨放心，我会送林医生回去的，阿姨你睡吧，别担心。林医生又不是第一次喝醉，为了曾医生，林医生都不知道醉了多少回。
铁定是为了那个姓曾的，人家都不爱他。他还贴上去，怎么劝都不听。人家已经攀上了高枝，怎么可能还会看得起他呀？林母现在对曾小雅的意见大得很，觉得曾小雅不选择他的儿子，就是嫌贫爱富，就是攀高枝，看不起他的儿子。我倒要看看那个姓曾的能不能嫁入豪门，飞上枝头变凤凰，别到时候人家不要他了。他连我阿健这样的男人都找不到，只能当老姑婆，我就笑死了。何月华没有接话，曾医生再怎么样也不会嫁不出去的，只看曾医生想不想嫁而已。人家有那么好的条件，那么好的家世，颜值又不差，只要他想嫁，多的是男人排着队想娶曾医生。阿姨，我先去帮林医生结账。何月华借口要去帮林医生结账，结束了和林母的通话，不想听林母说那些带刺的话。在何月华看来，林母是典型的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。他摸清了林家人的脾性，能处理好和他们的关系。曾医生是不屑与林家人打交道。何月华深知林父林母的脾性，并不在乎她如果嫁给了林医生，婚后夫妻俩依旧留在城里开诊所，逢年过节才会回老家住几天。只有几天的时间，他能哄住林家人，不会让林家人在那几天里刁难他的。何月华就是相信自己能处理好这些关系，所以明知道林医生原生家庭是这样子，他都敢爱上林医生，敢和林医生一起生活。林母被何月华挂了电话后，没有意识到何月华是嫌弃他说话难听，不想听他说下去了。她对丈夫说道：月华去酒吧接阿健了，阿健准是又去了曾家那边，见到了曾医生和战家的八少爷在一起吧。他受到打击，吃醋才会跑去酒吧喝酒的。月华还说这不是第一次了，他对曾医生是真的一往情深呀。林母叹口气，可人家压根就不爱他，他喝酒伤身，谁心疼他？只有我们做父母的会心疼他。月华也太难了，他也会心疼阿健，可是阿健是为了曾医生才喝醉的，看不到他的好。林母越发觉得何月华好，适合儿子，能包容儿子的一切，还那么关心儿子。不是曾小雅，只会带给儿子伤害，让他的儿子伤心难过。林父说道：不爱就不会伤心难过。曾医生对咱们阿健只是普通朋友之情，是阿健一厢情愿，单方面的付出，咱们能有什么办法？多情那个往往比无情那个苦，谁叫他的儿子多情呢？爱而不得的痛苦，体会过的人才知道有多痛。本来就是月华适合咱们家，适合阿健。曾家与我们家来说还是好了点儿，咱们高攀不上。什么高攀不上？他们曾家又不是什么豪门大族，不过是一屋子的医生而已，算什么好门庭？他瞧不上我的儿子，以为他就能飞上枝冠变凤凰了。豪门的男人最是无情了，有几个在外面没有情人的，打造几十年恩爱夫妻人设的，到最后都能整出几个私生子女来跟原配子女争家产的呢？男人除非无根了，否则他们有机会都会出去找。嫁豪门的苦可不是一般人能吃得了的。曾小雅能吃的那样的苦，老公天天早出晚归，甚至彻夜不归，经常要独守空房，如同守活寡一样。有钱花又怎么样？精神空虚不说，豪门的婆婆可厉害了，说不定她还得天天跪着给婆婆洗脚呢。知道儿子没有机会了，林母说着曾小雅的坏话，是什么都敢说的了。林父说着老七，好了，你也别抱怨了，你那就是吃不到葡萄就说葡萄酸。曾医生不爱咱们儿子，就算没有战家的少爷出现，他不爱就是不爱的，与战家少爷无关。战家少爷对他是不是真心的，那也是人家的事，咱们管不了那么多，也没有那个权利去管。战家家风好，战家的男人听说都很专情，曾小雅说不定真能嫁入战家当少奶奶呢。这样的话，
林父就没有说出来。说出来了，老七准会说他偏向曾小雅了。不过自家儿子的确是没有希望娶到曾小雅了，还是劝儿子早点和月华在一起吧。